智慧啊，喺88年我哋出咗第一隻碟，喺好短嘅時間內就成為白金唱片，但係好多人投訴話買唔到喎，咁點解咧？最初係我哋因為出得少啦，嗰陣時點知咁賣得啊，係嘛？哦，咁喺89年我哋出咗第二隻唱片，喺好短嘅時候咁已經有人投訴話聽唔到喎，咁點解咧？因為好多人唔肯播，話隻碟太無厘頭喎。咁其實無厘頭有咩唔好咧？我都覺得冇咩啊，因為心地好咪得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哋心底裏邊嘅説話係咩咧？不如我哋唱俾大家聽下啦。好啊。我無厘頭，但是我很溫柔。當世界靜下，回到了孤寂，回到當初的一切，難得這個段落能有你出現，才發覺這是多美，沒有缺點。寂寞是滿時難重遇你，願望是絕望中可跟你共度這一刻，你可否在我旁邊？我摸你頭，可是我很溫柔，我內心裏你是知道，沒有掩飾。我摸你頭，可是我有很多的朋友，你又可以話我癡線，但我有我的奮鬥。當所有的人離開我的時候，你勸我要內心等候，等着陪我度過生命中最長的寒冬，如此寬容。身邊的每人當紛紛要轉身，是你的不斷行近，讓我的心中彷彿再有溫暖，不肯再痛。我終於對峙了你，在擁擠的人群中，你會說這麼冰凍，我說讓暖暖愛意心中傷痛。我終於對峙了你，這冷冰的生命中，你與我這溫馨的相逢，叫我又再次間鬥過路，仍在害羞的心中的悄悄感覺，那是你的真心跟我訴。可是我有很多
可